再度带上号称不怕吐，吐不怕的李董上场。李董不愧是硬汉，还坚持不吃药。期待今天李董能有不错的表现。最近的流水速度快到令人困扰。听起来老对的。为求保险，还是先近海测一下流速。因为我开船哦，开得很，就是刚刚眼镜就出来了，所以老多你就丢。气泡没有，就掉回行了，往下回行了。马浪水，这什么鱼球啊？这做细只，最慢巴浪差不多10公分。已经可以确认做掉方向了。安格利亚呢，居然跟昨天辉哥一样，也差点钓到一只安格利亚，美味红高丽。一条酒楼啊，多大只啊？呀，不大，大概1斤以内。虽然流水达到2节，但还是决定带李董来挖挖，看有没有大物。那水流较无遐强啊吼。有啊。哦，嘛袂多啊。1斤以内。呀，钓嘴尔。系啊。这会辣的。哦，吞火也中大盘子啊，大花生啊，这个很较大哦。为什么我们一定要去钓黄鸡呢？钓这个比黄鸡还值钱呢。石炉只是很零星的吃饵，不过还好，体型都还不错。今天李董的装备有点过硬，导致错失很多阳竿的鱼须。哦，嘎啦。又是见鱼不见亮的大花生。今天的太阳格外的耀。野球。太帅死啊！你做起来啦！你做起来啦！这边来处理啊。回腾过了3杯，对，我都在这。皮烫过，用水烫过，然后用那个粗布把它磨掉，切成一块一块这样。抓鱼啦，抓鱼就要大家抓。打到，抓呢，能叫高厉害啦，能叫高厉害。真是很有鲨鱼缘的李董。突然发现有透抽跟上来要吃我的盘子。
结果还是没能骗到他。跟上来了欸。这流速跟流水搞得船频频打转。懒得处理的盘子全都给李董带回了。这种比上台较细啲啊。居然还会给我洗腮。开人呐，开人，差不多啦。鲤鱼，这旗杆比较低。这野修，是鲤。听说虽然刺多，但是干煎很美味，决定带回去试试看。在这流速下做钓，没一会就飘老远，又要马上掉头了。这样水水啊，是吧？然后这菜两个头钱啊，就是一个多头掉。然后我钓一杯拿水。此时的李董很努力地在船头打黑撒，我也只能尽我所能的多帮他钓些鱼。接着奏乐，接着舞。不愧是钓鱼人，一钓到鱼就又满血复活了。好久不见的好料，红点猪块。风势持续加大，但也接近回港的时间了。近海小班咬矿依然热烈。看一下破纪录的凤，居然还是正吃。超级小凤。偶尔还是会有几只不错的小黄斑。再吃你就知道。一下子没钓矿，李董又马上尾米下去打黑撒了。
最后在小黄班的摧残下，我们决定收竿回港了。相信吐了一天的李董应该也非常疲惫了。圈着就好了。我的皮货，小鱼爆筒，好漂亮的盘子啊！再往下力。你下子人打我，是啊，我900。今天有做脚踏车，蛋没了。石斑花生，红高丽。如果有，我相信不会掉成这样。